在步手一，我们学了木、水、火三个步手的原型和变形，我们温习一下相关的字例。在步手二，我们学了人、心、衣、手、犬这五个步手的原型和变形，我们来温习一下相关的字例。有少少补充，步手水做偏旁的时候，如果在字的左边通常会写成三点水，但是如果水做偏旁在字的其他位置出现，通常有两种写法，圆形和近似圆形。近似圆形怎么改？譬如全字和泰国的泰字，你看看它们下边的水字旁是不是有少少不同？是的，全的水字旁就四画，泰的水字旁变成五画。上两集的内容温习得差不多了，今集又介绍什么部首给小朋友识啊？其实汉字的部首还有很多的，有些部首的字形很相似，很易混淆，要细心分辨才行。譬如不如这样，听我讲个故事先。月在古文字里面是怎样写的？在古文字中，月字画出了月亮弯弯的形状，像不像啊？为什么月亮会得五圆的？因为月亮圆的日子少，五圆的日子多嘛。月报的字通常都跟月亮和光明有关，是不是？是啊，譬如朗字右边是月字旁，有明亮的意思，好像天朗气清，朗朗星光，清风朗月，不通常我姐姐真的住在月亮里面的？当然是真的，如果嫦娥姐姐下来跟我聊聊天就好了。你们在这里赏月是不是很挂住姐姐呢？姐姐，你一个人在月宫上面咁寂寞，我想陪下你啊！我都想陪下你啊！好啊，我就带你哋上月宫。但系你哋要讲俾我听，你哋同月亮有咩关系？嫦娥姐姐，我的名字叫做明朗，和月亮很有关系的。我叫文乐，我家是开肉档卖肉的，猪肉牛肉都卖。肉和月亮有什么关系啊？凡是和肉类有关的字都好像有月字偏旁，譬如肺、肝、肚、肠、脚。这里就是月宫啊。哇，这个好漂亮啊。文乐啊，你刚才所说的肺、肝、肚、肠、脚，左边不是月字旁，是肉字旁，是属于肉部，不是月部啊。为什么肉字旁和月字旁这么相似的？在古文字里面，肉字是这样写的，画出了一块肉的形状。肉的古文字和现在写的月字是有点像的，又譬如个隻字，你们说火上面的是肉抑或是月亮？当然是肉啦，难道火烧月亮吗？一块肉在火上面就有烤肉的意思，肉部的字通常和动物、人的肢体、器官等有关，譬如
腰如杨柳，肌肤似雪。玉呢个部首做偏旁时系咪会变形噶？如果玉做偏旁时喺字嘅左边或者下边，通常都会变形，写成好似月字咁，其实系玉字旁。譬如肌肤，玉字旁同月字旁点样区分啊？有时都区分得到，譬如肌朗两个字。你哋细心分辨一下，我知啦。月字入边系两横，而玉字旁入边就系一点一剔。咁玉呢个部首做偏旁时会唔会写翻圆形噶？如果玉做偏旁时喺字嘅下边，有时都会写翻圆形，譬如豆腐嘅腐字。好似呢几个字咁，小朋友睇下佢哋嘅部首喺边度啊？喺中国内地，玉部已经合并到粤部，两者喺字形上已经冇区别。如果喺香港将玉字旁写成粤字旁，咁算唔算错呢？咁就要依据教育部门颁布嘅标准字形表啦。玉做偏旁喺字嘅下边，入边写成一点一剔或者系两横，通常都可以通用。但系如果写成两横嘅话，偏旁左边的一撇就会变成一直，例如嘴唇的唇字。咁仲有乜嘢易混淆的部首要介绍俾小朋友啊？等我问你一个问题啊。通常人和动物左右两边的耳仔是不是都是一样的？通常左右两边的耳仔都是对称，冇区别的噃。俗称耳仔边的偏旁，虽然形状完全一样，但系如果放在左边或者右边的话，却是属于完全不同的部首。好似降落伞的降字，邦交的邦字，耳仔一左一右，分别属于两个不同的部首。左耳仔边的字属于浮部，在古文字中，浮字的形状好似又高又陡的山，有一层层的阶梯，又好似将古文字的山字动起，转了九十度角。浮部的字通常跟山或者梯级有关，譬如降落伞的降字，古文字的写法是高波旁边有两只脚趾向下的脚，所以降最初的意思就是从高处向下走。提到降字，我就想起一个跟降意思相反的字，两个字一对比就非常有趣，这个字就是即字。即字在古文字的写法同样是高波旁边有两只脚，不过就是脚趾向上，所以即最初的意思就是登上高波。诗经中有一句诗叫做即比高冈，意思是登上那高高的山冈。浮这个部首做偏旁时在字的左边要变形成耳仔边，好似山势又高又陡的陡字，又好似台阶个阶字。又好似阴凉个阴字。讲咗咁耐左边嘅耳仔，唔好唔记得右边嘅耳仔噃。右耳仔边嘅字属于一部。喺古文字中，一字上边系一个四方框，表示区域，下边有一个人跪在这里，上下夹埋，意思就是人民聚居的地方。一部的字通常跟城镇地名有关，譬如邦交的邦字，古文字是田地上栽种树苗的形象，围绕边界四周栽种树苗，有国家的意思，好像安邦定国。又譬如城国的国字，古文字是两座城楼相对的形象，后来右边加了个一座偏旁，意思是外城的城墙。古代的城市有两道城墙，入面那道叫城，外面那道叫国，所谓内城外国。有两句唐诗小朋友都很熟悉的：绿树穿边合，青山国外斜，意思就是绿树环绕着村庄，
城墙倚傍住陡峭的青山。一边的部首做偏旁时，在字的右边要变形成耳仔边，好像成交的交字，又好像首都的都字，又好像乡村的乡字。小朋友，耳仔边的部首左浮右入，千祈不要捞乱。另外，耳仔边不要跟耳朵的耳的部首捞乱。不如我们顺便讲耳这个部首啊。在古文字中，耳字画出了一只耳朵的形状，似不似啊？耳作偏旁的字跟耳朵或者聆听有关。譬如圣人的圣字，古文字右边是一个人，有一只大耳朵，左下角是口，即是嘴巴，所以圣最初的意思就是善于聆听，无所不通。以这个部首做偏旁，在字的左边，字形基本不变，但是最下边出头的一横就会变成不出头的一剔，好像忠心耿耿的耿字。以这个部首做偏旁时，在字的下边字形不变，好像声情并茂的声字。跟住落嚟呢几个字，同学们找下佢哋嘅部首喺边度啊？今次又介绍乜嘢部首俾小朋友识啊？跟住落嚟要介绍嘅部首咧，佢嘅形状系同船有啲关系嘅。哦，我知啦，一定系同俗称撑艇仔嘅偏旁有关嘅。其实撑艇仔包括两个部首，一个叫引，一个叫桌。如果要讲引部，一定要由双企人部讲起。在古文字中，戚字画出了路口的形状，所以戚最初的意思就是路口。戚部的字通常跟行路、行为有关。这个双企人下边的一直延长右转，就变成了撑艇仔引了。在古文字中，引字都是路口的形状，跟双企人是一样的，只是它下面那一画越来越长，还转了弯。它的意思就是行比较长的路，一步步连续行。譬如延长的延字，古文字左边是路口，右上角有一只脚，所以延最初的意思都是行长路。哎呀，点解一时间又话餐厅，一时间又行路嘅？其实咁样嘅，餐厅仔咧同餐厅系无关嘅，反而同行路有关。嗱，呢度有十字路口啊，如果喺十字路口嘅中间叉只脚喺度，又系一个咩字啊？呢个系另一个餐厅仔偏旁嘅部首字桌啦。喺古文字中，桌字画出咗十字路口。中间有一只脚的形状，它最初的意思就是行路。桌这个部首做偏旁时要变形，变成了这个撑艇仔。桌部的字通常跟行走、行动有关。譬如前进的进字，古文字上边是一只鸟，下面是脚趾向上的一只脚，有人追雀仔的意思，所以进的意思就跟向前、向上有关。又譬如追逐的逐字，你估下佢系追紧啲乜嘢咧？餐艇仔入面是个似字，似即是猪，唔通人追野猪？是啦，古文字的逐字上边是一只猪，下面是脚趾向上的一只脚，人追野猪，所以佢最初的意思就是追逐。跟住呢几个字，同学们揾下佢哋嘅部首喺边度？今日我哋介绍咗月、玉、浮、邑、耳、戚、引、卓，共八个部首嘅原型同埋变形。月同玉做偏旁嘅话，就月玉有别；耳仔边嘅话咧，就左浮右邑；撑艇仔咧，就有引卓之分。大家要分清楚至得啊！小朋友啊，仲谂唔谂到有啲乜嘢部首易捞乱呢？谂到嘅话，记得话俾我哋知啊！